龍崗流黃發中學機械人學會周六造反計劃，日期2025年5月3日6 10點至下午4點，地點綜合活動中心，對象全校新生，舊生想混入，我們假裝沒看到。亮點：一手殘也能組抽象派機器人。螺絲起子拿反算你贏。而 AI 真心話大冒險，逼問 Siri 為何總聽不懂人話。3機械人走獸跳，科目3比人類肢體協調100倍。紀念品，限量機械人罷工貼紙。貼課本上，教授秒變溫柔帶墨鏡笑面。名額比教室冷氣還稀缺。速撥分機，喊暗號，我要造反。PS 報名送本日人類最可愛勳章閃閃發光星號。